今天晚饭做了黑蒜子牛肉粒，牛肉非常的入味，肉质还很鲜嫩，这味道真的好吃绝了。还做了超好吃的酱炖萝卜和油浸小番茄，真的是超级满足的晚餐。我们先来做黑蒜子牛肉粒，用牛里脊肉还有黄瓜条肉都很嫩，把牛肉切成丁。接下来准备调味，一直都没跟你们分享过我的调料架，宝藏调料特别多。平时做菜我都会用这款贝蒂斯橄榄油，我是在你好生活里种草的，而且是西班牙皇室用油，就连婴儿都能食用。把牛肉抓匀，再加1勺淀粉，再抓匀，最后加洋葱抓匀，腌半小时。腌好之后把洋葱挑出来，锅里放入2头大蒜，再倒入贝蒂斯橄榄油，油量没过1半蒜瓣就可以了。把大蒜炸到金黄，再把大蒜盛出来，再盛出1勺蒜油备用，再倒入牛肉粒滑熟，滑熟后再盛出来，再倒入刚才盛出的蒜油，倒入滑熟的牛肉粒、蒜子，再加入2大勺蚝油、半勺糖和黑胡椒碎，再翻炒均匀。做出来的牛肉巨香无比，牛肉不仅入味，还特别的鲜嫩，而且上面裹上了满满的酱汁，不管是用来配饭还是配面，都超级香。其实慢慢的你会发现，橄榄油真的特别适合做中餐，它的烟点高，可以高温，炒菜的时候也不容易冒烟，等着你们尝试哦。今天再打算做一个酱炖萝卜，真的特别适合冬天吃。锅里放少量橄榄油，再放姜和八角炒香，放入白萝卜，再加入酱炖萝卜酱汁，加入清水没过萝卜，盖盖炖煮半个小时。这真的特别适合秋冬吃，比关东煮里的萝卜的味道还要浓郁。橄榄油做出来的菜不仅好吃，而且还很健康，能降血脂、抗氧化。我一家现在都在用这款橄榄油，煎炸炒炖样样都行。这是我昨天晚上腌好的油浸小番茄，配面包还有意面吃，真的绝了。把做法也分享给你们。小番茄对半切开，放到烤盘里，再撒上盐和黑胡椒粉、罗勒碎和迷迭香，放进烤箱150度烤1个小时。小番茄已经烤好了，锅里多倒一些贝蒂斯橄榄油，再倒入蒜片，蒜片炸到金黄后放入1根迷迭香，关火后再倒入烤好的小番茄，再撒上海盐和黑胡椒碎，这样搅匀之后放凉就可以装瓶了。用果香味浓的橄榄油浸泡，真的特别好吃。我还喜欢用来凉拌，吃起来有着淡淡的杏仁味儿。一起来吃饭啦！油浸小番茄真的酸甜浓郁，配意面一起吃，真的巨香无比。黑蒜子牛肉粒酱汁很浓郁，而且吃起来非常嫩，觉得酱炖萝卜真的符合大部分人的口味。记得好好吃饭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